今天鸽子到现在都没放，要给它们入档了，全部存起来，包括照片、环号都要记录起来，电子环要给它套上，把它存到鸽钟里面。每一只鸽子出去之后回来都能知道它是否回来。这是一个展示笼，展示笼主要的就是拍鸽子，让鸽子放进去之后给它拍照片，照片上面也会附带着环号。现在我们来抓鸽子，现在我们来拿着一只白鸽，要把这个脚环给它弄掉，给它带这个电子环，先把这个环给它记录下来，0099433，给它写下来，0099433。我这边全部都是那个12的，因为我这个是属于安徽的。鸽钟也已经装好了，就是要建这个赛鸽档案。我们来扫描一下电子环，扫描成功了。0099433，这就设置成功了。现在眼纱语色能看到哎，眼纱看不到。麒麟花，好，这个有的，保存，好，看已经存一个了。我们把电子环给它套好，套好之后，这一鸽子今天的惊吓就值得了。套这个电子环，叫这个头一定要朝上。我是怎么想的呢？这个是平面，如果这个朝上的话，它的脚飞行的过程中，它平面会阻力。为什么会有一个疙瘩？我不知道啊。但这个疙瘩这边没有那么平，就好像一个冲锋口一样的。朋友们，试一下这种带环的方式啊。哎呦，别那疼！我生怕它掉到地网下面去，这个掰一下没事的，这个都是熟胶的，就不能让我们的鸽子腿受伤。OK 了，这个是第二只小鸽子，就这样以色列腿全部给它们拍照完，然后把脚环给它输入进去。这样给他们拍照片，他们就不停的这样撞，我都心痛啊！很多照片都拍不完整。终于弄好了呀，整整弄了半天，到现在还没吃中午饭呢。全部给它存起来了，写在这个上面。用这个箱子拍，把我着急坏了，一身汗。29语，这个踏板确实不可以直接放在铁上面，它这直接识别不出来了。我先看一下吧，等一下我看搞一个那个叫什么绝缘板啊，就像这种，来试试看好不好用。有没有知道的朋友？怎么样来把它给弄的？关键我这个有个方管，知道吗？看看朋友们给我指点一下，怎么样来弄好一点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